大家好，我是拼打酱。这2款艾玛秘境森林的产品我们都评测了，那么最后一款的梦幻婚礼的版画怎么能错过呢？就是这一款艾玛秘境森林里的最后一款梦幻婚礼版画，编号 TC1808，骗数依然不详。整个的这个产品呢，它是一个立体版画的设计风格，主角呢依然是艾玛小精灵，但是这一次的艾玛小精灵是2个比较大的手办级别的艾玛小精灵，一个呢是穿着黑色礼服的男性小精灵，一个呢是穿着白色婚纱的女性小精灵。他们呢坐在窗台上，正在进行着婚礼，身边有许多的花围绕着他们，并且小蝴蝶也飞过来恭喜他们啦。2人呢中间还有一大束玫瑰花。窗台的下方呢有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着可爱婚礼的英文字样，两侧呢也有花。在小精灵的头顶上，这个地方有小星星从天而降哦。中间呢有用贴纸实现的一个窗户，相框的最上方呢有艾玛字样，以及金色的藤条，还有桃心和2个小翅膀。当然这一款呢也赠送了一个精美的插画明信片，就是这个，只不过内容是他们在草地上结婚的场景，和这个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啊。我们转过来可以看到，这次的支架是用科技件来实现的，既起到了支撑的作用，也不怕支脚的角度过大，然后啪摔倒。这个设计还是很棒的。尺寸方面，如果将支架合起来，它的长度达到了17.3厘米，这个宽度呢只有5.9厘米，高度呢有22.5厘米。如果我们将支架展开，就变成了它的长为17.3厘米，这个宽度呢10.5厘米，高度呢是21厘米。配件呢依然是高砖配件，手感没得说啊。人仔呢都是单独开模的特殊件，并拼搭而成的。如果你是艾玛的粉丝，那别想了，赶快收藏走起。